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森林派向往的生活。今天呢，要讲的是面对这个疫情我们这个心态要怎么去做一个调整。现在在泰国这个疫情的案例也是非常的多就是说也没有说看到这个减少那当然在各地来讲的话，也是有这样子一个紧张的氛围那其实在这期间，我相信很多人在情绪上有一些不一样的转变，或者说在一个人生当中必须去做一个不一样的选择，这都没有关系。现在呢，我觉得大家要调整一个心态，就是说你要去接受现在当下所发生的这些事情，那也不要过度的紧张过度的去担忧太多，你应该要静下这个心让自己去看看生命当中这个周遭你可能曾经所没看过的这些小小的事情、小小的事物，你会在其中发现一些乐趣，而也是让你在这个忙碌的生活当中可以多多的去陪家人，或者说陪自己的孩子。我觉得这个疫情也是让我们整个人有一个人生的一个大转变跳脱出你自己原本所觉得这个感觉一个很美好的生活，突然来一个冲击，那你才会发现你有新的一个出路。可能你现在正在工作，可能正在上班你觉得就一成不变，但突然间这疫情就变得说你可能没有了工作等等之类的，那这时候你应该可以找一些方向或者说换一种方式去做自己的工作，好比说你拍视频也好，或者说做一些不一样的电商也好等等之类的，很多很多的选择。我觉得你只要静下心来，然后去体验一下这个周遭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也是有很多很多的出路的路一定是可以走出来的，而不是说今天遇到这个疫情就什么都没有了不是这样子的。大家还是要保持一个就是快乐的心情，还是很放松的这种心情去面对现在这个整体上周遭的环境。现在在泰国其实挺难的因为这边的人民他们没有一种储蓄的这个习惯，所以现在面临这个泰国这个很大的疫情，其实老百姓是生活不下去了，然后政府也没有办法，那也是很大的压力你不开放，那这些村民就可能会面临说饿死没有什么生意可以做等等之类，因为这边是靠这个旅游等等之类的在促进这个生意但是没办法现在这个情形就是这样子，但也希望就是说他们能够想开一点，如果这个真的没有东西吃的话，可能就是自己先种菜也好自己先种了一些吃的等等之类的，其实有各式各样的这种方法，让你就是先暂时在这个时间点上可以生存得下来。那我也相信这个疫情可能会越来越好，那也会慢慢的持续的就是得到这个救助等等之类的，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也不要过度的烦恼。那我们以一个平常心去看待，去体验不一样的生活。那其实我也看到很多人就是真的是觉得自己日子没法过了，身边的朋友觉得我失业了我好痛苦你与其去埋怨这一些呢，你不如去找寻一个自己不一样的方向，因为整天抱怨这些事情是真的没有用的，你没有办法改变现在所看到这些事实吧，对不对？我相信是这样子的。那大家要保持一个快乐的心，有时候你可以静下心来冥想也好就是你可以做一些放松的一些事情听听音乐走向大自然就像我在森林里是吧，也是挺有一番风味的。
你们也可以试着走向森林，然后去接受大自然。你发现自己身体越来越好，哇，可以吸接到一些空气很新鲜的这种天然有氧啊。对啊，你在大城市当中你有办法，对不对？你在大城市中污染，对不对？车子啊等等的很多这种排放一些污染空气，而且水质吃东西你可能也是打农药，对不对？但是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好的一个就是种东西啊，都是自己亲手去种天然的也无公害。那在这个期间，其实我觉得对我这个身体的调养是挺好的，也是挺有帮助的。那也多看看一点书籍啊，或促进增长知识啊，可能学习语言啊。你在这空闲时间下来，其实可以去做很多很多的事情，所以不要一直在这个沉溺在这个绝望当中啊，痛苦当中啊。你这样子的话，可能只会让自己的心里越来越糟，所以要试着找一个方法。我希望大家就是一样，就是放轻松每天找一点时间让自己静下来。你可能深呼吸吐气，你觉得这个世界是会越来越好的。不要去说相信一些太多的就是这种预言的事情啊。当然，这预言，你如果说以一个宇宙定律来讲，集体意识充满了恐惧的时候，那这件事情它可能就会真的发生了，对吧？那如果说你集体意识都是充满的就是爱呀，充满了美好，充满就是宇宙万物都是越来越好、越来越丰盛的，那我相信这个预言可能就不会成真。如果说预言真的都是每一样都准的话，就像是每件事情它好像是他说的这样子的话，那肯定是每一样都是精准的，就是真的发生。但为什么偏偏就有些事情没有发生呢？对不对？因为没有发生，就是因为大家其实没有关注在这个他讲的这些事情上面，然后集体的这个脑袋的这个意识没有在这种恐惧当中，那宇宙它对应给你的就不会发生。除非你真的想要这个世界发生了很多很多的灾害，然后大家都一直往这个地方去想，想着想着就真的发生。你反而不去想，你让这个世界越来越好多多的就是一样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对不对？趁这个时间多多把你这些多年来可能没有空闲的时候陪伴家人这些爱付出在自己孩子身上朋友身上父母亲身上等等之类的，这样子我讲应该是会更好所以大家不要担心其实日子还是要过的，每一天都是这样子的，我们不知道无常什么时候到来，所以天天都有变化，你要活在当下，真正当下就是你的未来，你能改变的就是你自己的当下，从你自己内心出发，而不是在想说未来我要怎么办，我怎么生活能好吗？我怎么样，很多很多的预设，这些都只是你当下这些混乱的思想而已。但你在当下，你放轻松去看待这个世界，其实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糟糕，也会越来越好的。我觉得这一个疫情当中，当然是这些离开的人，我们还是替他们就是感到这种惋惜但是像我们这些我们还存在的这些人，我们应该真正的去体会为什么会有今天。我们把多半的人生的时间有没有花在真正有意义的上面呢？你是不是真的把你的爱真的传递出去了呢？你是不是真的关心你的家人呢？是吧？所以藉由这支影片，我希望大家能够审视一下，然后不要去太担心这个疫情我们一定会越来越好的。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次见喽。